事情是这样的，本来在折乌篷船，结果第一艘就给折烂了，烂就烂吧，再折一次好了。重新换纸折，你猜怎么样？又给折烂了，果然是童年的记忆。最后找到小时候经常用的纸，太合适了吧？这就是童年的乌篷船了。A4 长边对折，短边对折，翻面，沿着边向下折，翻面另一边一样，打开里面，对折上去，从里面打开，再对折上去，拉开两边，然后就赶紧换纸，重新到这一步了，抓住两边，然后拉开，按压两边，一边拉出来，成功没有乱纸。塞到里面，另一边也拉出来，塞到底部，两边的棚拿出来，完成了，这才是小时候的纸船，对吧？